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采味。如何磨好一把菜刀？教你小妙招，简单又快速，人人都能学会。说到菜刀，相信每家厨房都会有，其种类繁多，而我们厨房中用的最多的就要数片刀和水果刀了。不管是切菜、切肉还是切水果等等，都非常好用。而菜刀经常会接触各种各样的食材，长时间用的话就容易让菜刀变钝，这样反复切食材就不锋利，并且来回的摩擦造成了食材的浪费，并且影响了食材本身的样式和口感，特别影响做饭的心情。所以我们感觉菜刀不太锋利了以后，就需要尽快的磨刀。这里有人就会选择磨刀石，但对不会操作的朋友来说，菜刀反而会磨得卷刃。因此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分享小家庭菜刀的清洁和打磨。这边我们准备一管家用牙膏，将牙膏涂抹在刀刃上，然后用牙膏将它均匀地刷开。就这样浸润一会儿，大概十分钟左右。方法一，磨碗。我们准备一个碗，一定要选择底部带着凸起、有边缘的瓷碗哦，这样方便我们磨刀用。因为这样的碗底都是磨砂的，平时家里主要功能就是用来防滑，用手摸摸呢能感觉到它和磨石的手感是一样的。用它代替磨石的好处就是方便操作，就算不会磨刀技巧也不会对刀有损害。我们往碗底放上少许的食盐，加入食盐有利于碗底的排消，所以呢磨刀效率会更高一些，感觉上就是刀更容易磨快了。现在我们将刀取出来，我们将刀刃和碗底呈现20度比较合适，如果太浅些的话就磨不到菜刀的刀刃了。我们先正向将刀刃往后拉磨20-30下，一定要朝着一个方向才可以，不能往返的磨，否则会因为我们推进的力度不同从而伤到刀刃，这就是没有磨刀经验的朋友需要注意的地方。其实我们这样磨刀，它的原理非常简单，牙膏中的摩擦剂能增大菜刀和瓷碗的摩擦力，而食盐有活化钢铁的作用，在一定程度上使菜刀更容易打磨。瓷碗底部坚硬粗糙，类似于磨刀石，刀刃和碗底产生摩擦力，从而把刀磨得锋利无比。这个方法是不是非常简单呢？一面磨好再换另外一个方向，利用同样的原理打磨菜刀，同样的20-30下，磨刀呈现的角度不要太大，否则刀锋磨出来呢会有凹凸感，那样菜刀后期就不好用了。且打磨的次数呢一定要相同，不能一面多磨一面少打磨。差不多了，我们在对菜刀进行打磨的时候，我们要一边磨一边对菜刀的刀刃进行检查。如果菜刀的刀刃已经被磨到光亮，就不能再继续打磨下去了，否则刀刃呢会有卷口哦。检查看着刀锋光亮就磨好了，如果看着刀锋还有凹凸感，那么我们就再用刚才的方式再打磨一遍。现在我们来切西红柿看看，是不是感觉明显不一样了？刚才切西红柿，切皮时有明显的卡顿的感觉，切面也是凹凸不平，现在一切就来，切面光滑整洁，刀明显的锋利了很多，
对于这样的磨刀方法，你那里是否有更好的建议呢？如果你那里有更好的方式，也可以教我们大家一下。接下来再跟大家分享一个快速磨刀法，这个方法针对一些水果刀特别好用哦。先用同样的方法，在水果刀的表面涂抹一些牙膏，不管使用什么样的方法，加上牙膏打磨事半功倍哦。浸润十分钟后，我们再取出家里面的起子，就是家里边用来拧螺丝的工具。用起子磨刀呢，和用磨刀棒的原理是一样的。拿出水果刀，请学一定的角度，大概20度左右，顺着起子打磨，也是往一个方向磨，不要来回往返的磨。水果刀大概打磨10-20下就差不多了。相信去市场买菜的时候，卖肉的老板是不是切肉前都会用一根棒子打磨一会儿？这个方法就和磨刀棒的原理是一样的。打磨一会儿，水果刀刀刃就变得十分锋利了，无论是切水果还是切肉都不在话下。如果您家的菜刀、水果刀也是每2天就钝了，那不妨试试以上的这个方法吧，容易上手，零失败，再也不用担心家里菜刀变钝了。切完记得检查一下刀锋有没有问题哦。如果刀锋有问题，记得及时打磨修复回来。我们用来削纸壳子看看。哇，削纸如泥呀，感觉对准毛发用力一吹也即可削断毛发。主要呢是方法简单，也不用老公动手了，我们自己也能操作。不过现在菜刀的刀刃是锋利了，可是菜刀的表面呢依旧很脏，菜刀表面常常产生棕黄色的斑点，是因为铁和水氧气反应生成了铜锈，发生了化学反应。如果用带有锈的菜刀去切食物，是很不健康的，特别是抵抗力不好的老人和孩子。下面教大家轻松地去除菜刀铁锈和污渍。准备一个大盆，将菜刀放进去，然后我们再准备一点这种可食用小苏打，这种小苏打具有很强的清洁能力。我们倒上大量的小苏打在菜刀的表面，然后再往上面呢倒上适量的白醋，倒上一点白醋，它会与小苏打发生化学反应，能够把菜刀表面的脏东西还有铁锈呢全部软化。跟着拿出家里的刷子，蘸取盆里边的混合液去刷洗菜刀上面的污渍，就这样刷洗1-2分钟，脏东西就很容易的就被完全的刷洗干净了。重点刷洗容易生锈的部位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现在再看看菜刀，就有一种焕然一新的感觉了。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的磨菜刀和清洁菜刀铁锈的小技巧了，您学会了没有呢？越钝的菜刀越容易有危险，大家在使用菜刀的时候一定要使用锋利的，这样才不容易伤手哦。我们将菜刀使用完毕了之后，一定要将菜刀表面的菜渣以及肉渣清洗干净，这样呢，这些残渣就不会腐蚀菜刀了，就能够延长菜刀的使用时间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，就分享完了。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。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美食和生活技巧。每天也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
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瑶瑶，我们下次再见了。